太窝囊了，国民党明明手握大批美式武器，却被打得只能龟缩到台湾岛。国民党五大饭桶将军，有自恃黄埔荣耀的，也有国民党最高元首，更有扬言三个月灭亡我军的狂妄之徒，但最后都成了打脸狂魔。这几人都是谁？国民党又是怎样从占尽优势沦为退守孤岛的？在视频开始前，还请各位粉丝朋友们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支持下。国民党曾作为我国国际代表，成为联合国初期五常之一，背后有美国撑腰，一度掌控全国。可就是这样一个看似强大的党派，面对日军消极避战，即便个别战役全力以赴，最后的结果却是屡战屡败，解放战争更是被我国打得屁滚尿流。究其原因，都和国民党内部五大饭桶将军分不开关系。这五人不仅在国民党内部地位崇高，有的人甚至长期作为党派领导人，但说起他们做的蠢事还是令人咂舌。国民党的第一大饭桶将军就是胡宗南。民国时期，胡宗南一度被称为黄埔骄傲、老蒋心腹，在一众同仁中评价极高。但除了国民党内部，他的口碑让人不忍直视。在彭德怀传中认为他是顽固政客、愚蠢的军人。胡宗南的真实水平，我们只能从他的经历中找寻。年少的胡宗南被称为天才，在当地大大小小的考试中一直高居前列。高中毕业之后，胡宗南在当地做老师，之后得知黄埔军校成立，他十分激动，一心关心天下大事的他赶忙跑去报名，却好悬在第一轮就被刷下来。几经坎坷，胡宗南才得以成为黄埔军校的学生。起初的胡宗南还是有着报国思想的，但遗憾的是，由于接受了老蒋两外安内的错误思想，胡宗南逐渐沦落为蒋介石的工具。1939年到1940年左右，蒋介石派他驻守西北，恪守十六字原则，主要内容就是固守西北，消极避战。胡宗南可以说是十分成功地实施了这个战略，对日军南下坐视不理的同时，紧追着我军不放。可到了解放战争中，胡宗南的愚蠢就彻底暴露出来了。当时蒋介石下令让胡宗南攻占延安，当时国民党军事实力强盛，面对敌众我寡，我军早就得到了情报，分批撤退，保留实力，伺机反扑。而胡宗南气势汹汹来到延安，却扑了个空。为了彰显自己的功绩，他居然在延安营造战况激烈的假象。胡宗南专门派人在沿河两边修坟，谎称是被他歼灭的共党。他心好，不忍对方一直暴露，所以专门派人安埋。他还在延安各处设置战俘管理处，将自己的新兵放到里面假装俘虏，还训练他们如何回答记者提问。最令人可笑的是，胡宗南还将自己的装备集中起来，对上级说是教获的装备。由于胡宗南对自己功绩的夸耀，国民党还组织了国内外记者去往延安进行采访，将其作为功臣。因为当时国内外对我党不够了解，胡宗南的造假居然没有被发现，他还因此获得了大寿云辉勋章。当然这一切就很快露馅，但却并不是因为胡宗南造假技术不行，而是当地百姓怨声载道，配合民兵、游击队、我军没费什么力气就将其赶出陕北地区。胡宗南在此后的战役中没什么突出表现，一直是战败、撤退、再战败、再撤退。坐拥百万军队，人手美式精装，却不是消极避战，就是率吃败仗。虽大言不惭，号称三个月灭亡我军，最终却反被打得抱头逃窜。五名让国民党一败再败的草包将军，除了胡宗南，其他四位都是谁？国民党的第二个饭桶将军名叫刘峙。相比上一位饭桶将军胡宗南，刘峙的实力是相对强一点的。刘峙在国民党内部声名显赫，在黄埔嫡系八大金刚中位列首名，十分受蒋介石器重，在军中更是被称为福将。他小时候在湖南陆军学堂学习，投身过南昌起义，之后又在保定陆军军官学校进修，辗转成为黄埔军校第一期的教官。他本身受到的军事教育还是不少的，这让他十分顺利地成为了国民党军界高层之一，也让他在初期的很多战役中取得了胜利。1925年东征是黄埔建军以来的第一战，在他的带领下取得胜利，之后便在中原之战中占领蚌埠，获得福将称号，自此成为蒋介石得力干将之一。但从他的前期战果来看，他参与的战斗充满偶然性，而且并不算是在作战技法上有什么过人之处，这也决定了他在面对强敌之时就难以力敌了。抗日战中爆发后，刘峙任某集团军司令，在第一次会战的保定会战中失利。1938年刘峙在重庆抵御日本空军进犯，却酿成了重庆隧道惨案，被上级革职。1945年他被调到鄂北担任司令长官，解放战争中他率领两大集团军总共70多万人，最终被英勇的解放军来了个大逆转。一次失利可能刘峙运气不好，但接二连三的战败让人很难再相信刘峙的实力，他福将的名头也很快成为笑柄。尤其是他在解放战争的淮海战役中，他全然不顾手下杜聿明提出的战术建议，执意固守，退而不战。
让我军有机会集结大军发动总攻。如果不是刘峙后来坚定地和蒋介石去往台湾，刘峙甚至会被认为是我党的内部人员，专门去国民党内部捣乱去的。他用自己的真正实力证明，被称为饭桶将军，他是一点不冤。国民党的第三位饭桶将军是陈诚，和前两位不太一样。陈诚不论是从国民党党内职务，还是个人表现出来的实力，其实并不算是典型的失败者。他的失败更多的源于国民党的内部问题。他年少时候的愿望是在当地当个老师，可惜时局所迫，加上家中没有多余的钱让他读书，陈诚只能远赴他乡。在冒名使用同乡的学历证明考上了保定军校之后，陈诚开始了自己的革命生涯。在跟随孙中山革命过程中，他表现出了一定的军事才能。在北伐战争和广东革命根据地战争中，陈诚打了几次硬仗。孙中山成立黄埔军校之后，他顺势成为黄埔军校的教官，之后又成为蒋介石的忠实拥护者。虽说有一定的实力，但从他心甘情愿为蒋介石卖命这点，能够看出他本人基本没有政治敏感度，对很多政策也基本没有了解。空有热血没有头脑的陈诚，却在国民党内一路飙升，最高甚至做到了国军国防参谋长，这更加从侧面证明国民党内部的腐败和不公正。经过这一路扭曲的成长，陈诚本就不多的军事素养消磨殆尽，留下的只有典型国民党军官的狂妄和无知。解放战争中，陈诚大力响应老蒋的反共举动，还公开表示要用三个月消灭我军，半年就可以平定全国。显然，等待陈诚的只有接连的溃败。夸下海口的陈诚很快见识到了我军的恐怖，他在华北、东北被我军吊打，最终逃往台湾。国民党兵败如山，百万精兵也不堪一击，最终只得躲到台湾岛偏安一隅。这五位草包将领难辞其咎。除了熟知的胡宗南、陈诚和刘峙，还有哪两位？国民党五大饭桶将军第四位汤恩伯，这位绝对算得上实实在在的饭桶。他不仅没有军事能力地下，而且为祸一方。如果说前几位国民党饭桶将军有的是因为自己能力有限，有的是因为国民党机困难解，那么汤恩伯就是全凭个人实力得到饭桶将军称号的。汤恩伯对外称自己是黄埔教官出身，他名义上也确实是，但如果仔细研读历史，就会发现当时的黄埔军校已经迁到了南京，基本名存实亡。他的出身很好，曾留学日本，还做过生意，之后在日本陆军学校毕业，回国之后在国民党内职位一路飙升。全面抗战时期，蒋介石命其守住北平西北的南口，此处为战略要地，汤恩伯下令拼命死守，但最终失败了。台儿庄战役，坚守台儿庄的孙连仲急需支援，但汤恩伯带领的20军团却没有来得及支援。李宗仁曾在回忆录中写道，当时他下令汤恩伯迅速南下，可他仍在姑婆山逡巡不尽。虽然之后有学者为汤恩伯平反，但仍然改变不了因为汤恩伯支援不到位造成战败的结局。之后的玉香桂战役中，汤恩伯率部惨败日军，损失20万将士。撤退途中，作为司令的汤恩伯还被当地百姓抓住了，绝对算得上全球军事史上的一则奇闻。解放战争中，汤恩伯来到京杭一带，负责建造防御工事，却被我军在一夜之间攻破。虽说当时的解放军势不可挡，但几十万守军数月搭建的防御，要说是没有汤恩伯的饭桶指挥，恐怕我军还得面临些麻烦。国民党五大饭桶将军的最后一位，就是我们熟知的蒋委员长。这位国民党的知名领导人，实际上在军事上却并不怎么样。很多人认为蒋介石曾是黄埔军校的校长，在军事素养上应该是十分突出的，虽不至于留名军事史，最起码也是不弱的。但实际上他在军事上的愚蠢超乎想象。在多次战斗中，蒋介石经常带领一小股部队进行自杀式的进攻，老蒋自称是学习拿破仑，用自己的人格魅力号召将士进行无畏冲锋。但他从来没有想过，他在鼓舞士气上的能力完全无法和拿破仑相提并论。他命令士兵向敌人防御工事进攻的行为，基本就是让他们去送死。他也从来没有意识到自己在军事战术上的错误，反而多次来到前线为国民党军队带来一场场失利。而国民党之所以能够前期取得诸多优势的原因，令人啼笑皆非，那就是蒋介石不会骑马，因此在很多大型战役中他无法亲临前线。也正是因为蒋介石的缺席，才让国民党军队有了胜利的可能，而蒋介石也因此能够荣登国民党五大饭桶将军之首。